2年前，我踏入丛林，深入蛮荒，一切顺从渴望，但是莫忘初衷。现在，我走回原点，重新定义行难，找回自己，全新出发。不管过去多么疯狂，我要继续闯。全新第二季《行难闯世界》，用自己的方式让世界不一样。我是罗平，我在《行难闯世界》。